没罪，你休想从我嘴里套出我家的地址。嘿，床。真好看，我的。哎呀，衣服穿着好难受啊！怕你换床不习惯，就把你东西拿过来了。以后还是要学会习惯哦，宋太太。心里只有魔方是吧？对啊，你真的喝醉了，我就给你倒杯水啊。我不喝，你不许走。又怎么了？其实，你装醉的吧？你放心，我睡觉最老实。